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周二同美国总统拜登举行视频会晤，全球瞩目。美国总统拜登周二称，中美元首视频会晤气氛良好，两国将成立4个小组跟进一系列议题。美国总统国家安全事务助理沙利文也表示，中美将加强各层级接触，确保为两国关系设立护栏，避免竞争演变为冲突。对此，中国外交部周三表示，此次会晤向中美两国和世界发出强有力信号，双方同意继续通过各种方式保持密切联系。而对外界最关注的中美经贸关系，美国媒体认为，此次会晤可能成为达成关税协议的下一个催化剂。国家主席习近平周二在北京同美国总统拜登举行视频会晤，在长达3个半小时的会晤中，双方就事关中美关系发展的战略性、全局性、根本性问题以及共同关心的重要问题进行了充分深入的沟通和交流。会晤期间，习近平主席阐明新时期中美正确的相处之道，两国元首就中美关系重要性、反对打新冷战等达成重要原则共识。美国总统拜登周二在新罕布什尔州表示，中美元首视频会晤气氛良好，中美还有很多后续工作要处理，已经成立4个小组跟进一系列议题。It was a good meeting. We got a lot to follow up on. We set up 4 groups. We're going to get our folks together on a whole range of issues. I'll have more to report for you in the next 2 weeks. 美国总统国家安全事务助理沙利文周二在布鲁金斯学会的研讨会上就中美元首视频会晤表示，两国元首都认为，作为世界上2个最重要的国家，在管理中美关系和各自外交政策方面责任重大。美中将加强各层级接触，确保为两国关系设立护栏，避免竞争演变为冲突。You will see at multiple levels an intensification of the engagement to ensure that there are guardrails around this competition so that it doesn't veer off into conflict. 世纪老人美国前国务卿基辛格周三也在创新经济论坛发表视频演讲，高度评价中美元首视频对话是一个好的开始，是两国潜在新氛围的体现。接下来具体议题的讨论需要跟进，从而向两位领导希望前进的方向继续推进。基辛格如此表示。他还强调，能力不分伯仲的主要技术大国间不应对抗，需将彼此分歧管控在让共存成为可能的范围内。对于美方称美中将加强各层级接触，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周三回应称，中美两国元首都认为这次视频会晤是坦率、建设性、实质性和富有成效的，有利于增进双方了解，增加国际社会对中美关系的正面预期，向中美两国和世界发出了强有力的信号。双方同意继续通过各种方式保持密切联系，推动中美关系重回健康稳定发展的正确轨道，造福中美两国人民和世界各国人民。分析认为，中美同意继续通过各种方式保持密切联系。美方还透露，成立4个小组跟进一系列议题，无疑将为进一步落实中美元首会晤精神，加强交流合作、负责任的管控分歧创造条件。目前这4个小组还是美方的一个表述，而且拜登没有说明更多的细节。但是总的来说，如果中美之间成立一个具体的工作小组，是非常有利于中美之间进行沟通合作，而且有利于落实这次两国元首会晤的精神。奥巴马时期，中美之间是有高层的战略和经济对话，后来中美又建立了4个高层对话机制，但是在特朗普时期，这4个机制被美方是单方面废除了。目前来看，如果重新建立中美之间的高层的工作小组的话，是有利于中美进行沟通和合作的。实际上，中美双方在周二元首视频会晤前就媒体问题达成3项共识，其中美方承诺为中国记者颁发1年多次入境签证，并将立即启动国内程序解决中国记者签证停留期问题。中方则将本着对等原则，在美方政策措施到位后，给予美国驻华媒体记者同等的签证和停留期待遇。赵立坚周三表示，中方高度重视媒体问题，一直尽最大努力为包括美国在内的外国记者在华依法依规报道提供协助、便利和服务。与此同时，对美方对中国驻美媒体的歧视性做法予以明确反对。中美元首视频会晤后，两国的合作开始推进。在今天的外交部记者会上，外媒记者特别关注中美两国将取消对彼此记者的签证限制。而赵立坚特别强调，要美方先采取行动之后，中方再给予美国记者同等待遇。这意味着，当初是由美国发动的媒体战，现在也需要美国先拿出行动。
对于中美就媒体问题达成的3项共识，美国舆论和媒体人周二用突破予以评价，将其视为两国关系适度改善的表现，并期待双方媒体机构人员往来进一步回归常态。美国新闻网站 Axios 评论称，在上届美国政府时期，美中在媒体问题上的争议从侧面反映了华盛顿与北京之间的紧张关系。此次双方达成的共识是一项初步的但意义重大的突破。对，记者互访确实是中美人文交流非常重要的一方面，而且在特朗普时期是受到干扰、受到阻挠最严重的方面。如果没有记者的入境，可能就会阻碍两国的相互了解和阻碍信息的流通，不利于两国进行沟通和合作。对于外界最为关注的中美经贸关系，习近平在中美元首会晤中指出，中美经贸关系本质是互利双赢，在商言商，不要把中美经贸问题政治化，双方要做大合作蛋糕。外界发现，这次出席中美会晤包括了双方负责经贸的官员，中方有国务院副总理刘鹤，美方则有美国财政部长耶伦。10月26号，刘鹤与耶伦刚刚通话，在此次通话中，中方表达了美国取消加征关税和制裁、公平对待中国企业等问题的关切。耶伦11月1号接受路透社采访时表示，美方可能会考虑与中方最终以对等方式削减一些关税，这将有助于缓解美国通胀压力。尽管经历波折，经贸关系仍是中美关系的压舱石。美中贸易全国委员会10月1号发布报告说，2020年尽管面临新冠疫情引发的全球经济衰退和中美关系紧张局势，美国多数地区对华商品出口实现增长，对华出口使美国许多行业受益，并为美国创造大量就业机会。美中贸易全国委员会的报告显示，由于中国经济从新冠疫情中率先复苏，2020年美国对华商品出口较前一年增长约18%，达到1231亿美元，而美国对世界其他地区商品出口则下降15%。其中，美国对华出口最多的商品是油脂和谷物、半导体及其零部件、石油和天然气以及汽车。美商界希望双方能尽快恢复谈判，解决双边贸易中存在的结构性问题，最终取消加征关税，给双边经贸关系注入稳定力量。美国现在国内很多的经济问题，特别是它的通货膨胀问题，它的商品供应的短缺问题，这方面的解决，实际上美方是非常寄希望于中国能够给美国提供一定的帮助的。但是美方在一定程度上呢，他也把这些经贸问题呢又把它政治化，要追求美方对中国政治上的压制。这样就导致我们中美之间在处理经贸关系的问题呢，更加的复杂化了。美国金融巨头摩根大通分析师团队指出，这次中美元首视频会晤可能成为达成关税协议的下一个催化剂。美国巴伦周刊的分析认为，随着2022年美国中期选举临近，在美国政府减少救济金发放和通胀升温之际，降低关税会减轻消费者的压力，也更符合拜登的竞选承诺。将来美方可能根据自己的需求，进一步排除部分商品的加征关税，但总体来看，美方应该短期内不会完全取消对华商品的加征关税，因为美国国内现在对拜登政府的压力还是非常大，还是希望拜登政府进一步加强对华竞争，所以完全取消对华加征关税，至少取消这个名目是不大可能的。